大鸡要想你的。你亲阿公一下，哇！再一次，妹妹再亲一次，再亲一次。呀！给阿公抱，给阿公抱，给阿公抱。你会吃醋哦！啊，你有抱抱？啊，亲一下，亲一下，亲两个亲哦！两个亲一下，两个亲一下。有好多哦。啊，你要说什么？哦，很棒哎！啊，你有亲一下吗？亲一下，亲一下，亲一下，亲一下。快亲脸，亲脸呐，亲脸，亲脸。快给我。啊，再讲一次，讲什么？阿公怎样？阿公节快乐有没有？可以拿剪刀吗？啊，你要跟妈妈说什么？小孩子不可以拿剪刀的。哦，真的哦。哇，新玩具哎！烤肉架新玩具开箱。他会觉得很好玩。真的？为什么？怎么弄啊？等一下爸爸再教你。妈妈再看。你看啊。爸爸教你哦。哎呦，熟了，你看。来，妹妹来。哎呦，好玩吗？哎呦，熟了。哎呦，熟了。这个好了，夹起来。好了，妹妹夹起来，用夹子夹起来，赶快夹起来。放盘子里，哎，赶快。哇，香肠上这里。赶快。有没有熟了？你看。熟了，妹妹熟了哦。要翻面哦，翻面。好，妹妹翻面。真的要用夹子哦，不然手会烫哦。要用夹子哦。好玩吗？它在动呢。对呀，还会表，你看。好玩吗？好，你再放上去，再烤一下。爸爸教你。爸爸教我。爸爸在这里玩好不好？爸爸教你玩。哇，爸爸帮你用烤肉串。然后妹妹等一下要把它夹起来哦，好不好？妹妹不会吧？好，烤肉。好，妹妹来烤肉，来帮爸爸烤。好，翻面，爸爸教你烤肉。过来。好，翻面，哎，翻面。翻的。对，翻面，很棒哦。哦，放盘子这么我们棒要分类哦，这个放这里。哎，不一样的，一样的。老板要吃香肠，谢谢。妈妈也要吃一个。啊，谢谢。帮我烤一片肉，你帮爸爸烤肉，烤一片肉，看。哎，你怎么把盘子也放下去烤了？肉好了没？肉好了吗？翻面了吗？要翻面哦，翻面，肉要翻面一下。打 call。坐飞机啊？你有夜吗？还要拉那个缰绳，拉这个，妹妹拉这个。妹妹拉。妹妹丢。啊，你过来。哎，在倒下哦。哎，有点吵哎，你要不要换一双？哇，新姐姐这么可爱呀！哇，你走走看，走看，这个不会痛呐。你在学爸爸吗？再一次。爸爸怎么睡？这样睡哦？有这么吵哦？